伯府的五姑娘给景国公府的世子爷谢荣玄冲喜。景国公世子爷不是得了怪病，还有3个月寿命吗？对呀，就是给他冲喜。管用吗？哎，8成是不管用的。那东宁伯府五姑娘岂不是嫁过去就受挂？若非如此，凭谢荣玄的长相英俊、身份不凡，战功赫赫中的任何一项，京城贵女们都争着抢着嫁给他，根本轮不到东宁伯府的一个庶女。没错，她就是东宁伯府的一个庶女，父亲是东宁伯爷，嫡母是御史嫡女，可她的生母姚姨娘只是一名小小的绣娘，亲姐姐也是庶女。嫡母有一日突然要了她和姐姐的生辰八字，点名让她给奄奄一息的景国公子爷谢荣玄冲喜。娘亲和姐姐宁愿她嫁到小门小户，也不愿意她去高门大户守寡。嫡母不予理会，他们便一起去求父亲，结果被关起来思过。他心里害怕极了，可是他已经及笄了，不能永远躲在娘亲和姐姐身后。他想成为他们可以依靠的人，于是他们找到嫡母，同意这门婚事，并且将娘亲和姐姐带出来。今日在嫡母的威胁和娘亲姐姐的哭声中，他含泪坐上景国公府的吧台大叫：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玄哥，大哥，世子爷，快送入洞房！一群人扶着谢荣玄匆匆离开。不是来冲喜的吗？一冲就给冲倒了，所以冲喜就是没用的。哼，看过几本遗书，就敢给爷把脉，当爷是什么？没有醒。他犹豫片刻，缓缓走上前，轻轻坐到床沿，伸手搭在男人的脉象上。谢荣玄突然睁开眼睛，你要做坏事？没有。那你在干什么？我给你把脉。你会医术？我看过几本医书。哼，看过几本医书，就敢给爷把脉，当爷是什么？果然脾气很不好。听说你偷偷喜欢我很多年。什么？你们东宁伯府说你非要嫁给我，不然就要自杀。嫡母和爹爹为了攀附景国公府，真是什么谎话都说。可江元义不敢拆穿，怕惹怒谢荣玄、嫡母或者爹爹，那他娘亲和姐姐的处境都非常艰难，他只能沉默以对。今年几岁？康吉基。那你知不知道爷快死了，你以后要守一辈子的寡。我知道的。看来你真的对爷用情至深。江元义匆匆瞥一眼谢荣玄，什么话也不敢说。你真是跟傻子一样。江元义没接话。爷在骂你呢。你什么？我听到了。怎么不还嘴？我不会。江元义是东宁伯府的庶女，虽然娘亲和姐姐替她挡下很多嫡母、嫡姐、嫡兄的欺负，但她还是听到很多他们的辱骂。她不能还嘴，不然她和娘亲姐姐就会遭到更重的惩罚。渐渐的，她就失去这个能力。何况你真是傻子一样这句话和嫡母、嫡姐、嫡兄的辱骂相比，真的太普通，她丝毫不介意的。你连骂人都不会。江元义抿了抿嘴，一副低眉顺眼的样子。谢荣玄突然没了脾气，问：药呢？对，谢荣玄要喝药了。世子爷，药好了，我去拿。勺子放回去。谢荣玄微微起身，一把抢过药丸，仰头一饮而尽。看什么？顶着一头的金银珠宝，脖子不累吗？我现在就去梳洗。你干什么？江元义动作一顿。问你话呢。我睡觉。你睡哪儿？睡里面。你要跟我睡一个被窝？你要跟我睡一个被窝？不行。那我睡哪儿？你爱睡哪儿睡哪儿。江元义思索片刻，缓缓下床。你要干什么？
我自己睡一个被窝，睡里面。谢荣玄盯着他不说话。那个新婚之夜分床睡不吉利。谁说的？大家都这样说，一起睡和和美美，长命百岁。你就是想占我便宜。我没有。你离我远点。啊，那就是同意了。你睡了吗？睡了。你夜里有什么事儿，可以随时叫我。知道了。我叫江元义，你叫我元义就行了。我懂点医术，你有什么可以……闭嘴。哦。不许再出声。睡觉。你在偷看我？没有，是天亮了，我们得起床了。我不起。一会儿得给父母敬茶。不起。应该是起，不来吧？你再睡一会儿吧，我一个人可以的。哼。春桃、春梨，你们知道母亲住哪个院子吗？春桃、春梨本来就是景国公府的丫鬟，自然知道。那你们带我去给父亲母亲敬茶。线下吗？对。可是世子爷还没有起来啊。他不去了。世子夫人一个人去？一个人也可以代表2个人的心意。走吧。小门小户出来的就是小家子气，看到人多就腿软。没见过大世面，长得美也没用。娘，你看他多没有见识，就这么几个人就吓得他腿软了，一点也配不上4哥哥。他八字极相。谢荣玄生病以来，王氏寻遍各种名医、术士、高僧等等都没有效果，只有一个道士说，找个八字吉祥的女子冲喜，或可救命。找个八字吉祥的女子冲喜，找个八字吉祥的猪冲喜都行。他立马去找，找来找去，只有东宁伯府五姑娘江元义的八字吉祥，其偷偷喜欢他儿子多年。他当即开始操办婚事，从来没把江元义的身份放在心上。可他……你别说话。4哥哥从小就出类拔萃，15岁上战场，17岁领兵打仗，立下赫赫功劳。结果娶这么个没见识的淑女。你去敬茶时受欺负了？见过父亲，见过母亲。元义，起来，快起来！谢父亲，谢母亲。荣玄没有来吗？回母亲，夫君今日身子不适，不能前来，望父亲母亲莫怪。那就让他歇息吧，委屈你一个人过来敬茶。这是儿媳应该做的。没有公爹的教导，也没有婆母的敲打，敬茶仪式就这么顺顺利利的结束。景国公有事要忙，便就带着家中男子离开。昨日睡得可好？回母亲，儿媳睡得很好。荣玄睡得如何？谢荣玄一晚上都没有声响，想来睡得不错。夫君一觉睡到天明。你刚进国公府，可有不习惯的？回母亲，儿媳一切都习惯的。日后若有什么不习惯和不喜欢的地方，可以和母亲说。是。平日里也可以和你嫂嫂、妹妹们出去走一走，看看国公府里的风景。本来应该谢荣玄带着江元义到处看看，可惜他身子不适。就是四嫂，你千万不要同我们客气。对呀，四嫂应该没有来过景国公府吧？没有的，我就说我是第一次见四嫂的。四嫂长得这么美，东宁伯府夫人怎么没有早点带四嫂出来走走？也可以早点和我们认识，可以长长见识呀。长见识？这是说江元义没有见识？没错，见得多了就不会小家子气。不然穿的再怎么华丽，都是一副穷酸相。是啊，穷酸相。阴阳怪气的乱说什么呢？一大清早的，显着你们了是不是？江元义在一旁低眉垂眼，仿佛一切都与他无关。谢芊芊越发替四哥不值。王氏不能带江元义出头，否则就是坐实江元义出身低，没见识也没有担当。元义，荣玄该醒了，你去照顾他吧。儿媳告退。世子夫人回来啦。嗯。顺利吗？世子爷醒了吗？
刚刚睡醒，已经洗漱好，准备用饭。世子夫人去换身衣裳，陪世子爷一起用吧。我现下就去换衣裳。世子爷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你去晋朝时受欺负了。骂，给我狠狠的骂。我没有受欺负。谢诗兰、谢诗韵不是欺负你吗？说话。那也不算欺负吧。那什么算欺负？总要像嫡母、嫡姐、嫡兄那样打骂才算是欺负吧。但江元义不敢说出口。谢荣玄出身好，脑子聪明，从小到大礼、乐、射、御、书、数样样拔尖。后来带兵打仗，屡战屡胜，所以他现在像废人一样躺在床上，也从来没有受过一丁点儿气。可是他这位新婚妻子当众挨骂，居然硬生生的受着。他不由得提高声音：你不会骂回去吗？江元义吓得身子一抖。谢荣玄意识到自己声音有些大，不由自主地缓缓语气道：你不会骂回去吗？我不会骂人。那你不会反抗吗？不会讲理吗？江元义不敢。谢荣玄像是看出他的怯懦，控制不住又提高声音：你有什么不敢的？你是堂堂景国公世子夫人，是他们的四嫂，你有什么不敢的？世子爷，都不许跟过来！世子爷，你带我去哪儿？四哥，他怎么下床了？他拉着那个没见识的干什么？不知道啊。四哥，四嫂2个字是烫你们的嘴，还是啄你们的喉咙啊？四嫂。江元义不自然的点点头。骂，给我狠狠的骂。他们早晨怎么骂你的，你就怎么骂回去。四哥，我们没有骂。骂！谢诗兰和谢诗韵吓得一哆嗦，江元义也害怕。开口！江元义张了张嘴，不知道骂什么。跟着他们学不会吗？跟着我骂，无知的东西！江元义呆呆地看着谢荣玄。别看着我，看着他们骂。江元义赶紧转身，看着谢诗兰和谢诗韵，低软道：无知的东西。大声点！无知的东西。硬气一点！无知的东西。坐井观天的癞蛤蟆，还没有推开井盖，就认为自己看到天下，还好意思嘲笑他人寒酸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。说。江元义没见过这么会骂人的，他呆了。说。坐井观天的癞蛤蟆，还没有推开井盖，就认为自己看到天下，还好意思嘲笑他人寒酸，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德行。别人穿的再华丽，都是一副穷酸样，你们再怎么装人，都是只癞蛤蟆。江元义跟着骂。谢诗兰和谢诗韵第一次被人当面这么骂，还骂得这么难听，眼睛一下红了。笑话我是庶女，我没见识，我以后就是景国公府堂堂正正的世子夫人，见识广了去了，就算死了夫君，我也是景国公世子夫人，你们的四嫂，再敢在我面前嚣张，撕烂你们的嘴。道歉。道歉。道歉。谢诗兰和谢诗韵又羞又怕，然后向江元义道歉，最后在亭子里嚎啕大哭起来。谢荣玄拉着江元义转身就走。江元义在东宁伯府受欺负时，娘亲和姐姐总是第一时间冲上来替他承受所有欺负。今日是第一次有人教他狠狠反抗，教他骂人，教他借势。他心里痛快的同时五味杂陈，鼻头泛酸，眼泪就忍不住往下落。谢荣玄回到卧房，才看到江元义哭得跟个泪人似的。你哭什么？江元义低头，谢荣玄道：我让你出气，不让你受气，你还怪上我呢？没有，我没有怪你。那你哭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谢荣玄见过各种各样的姑娘，泼辣的、文静的、端庄的、娇软的、霸道的，
就没有见江元义这种软乎又胆小的。他也不知道怎么办，硬邦邦道：“别哭了。”“我不哭了。”抬起头，我看看。江元义乖乖抬起小脸，眼泪糊一脸。谢荣玄嫌弃地说一句，眉头突然一皱。江元义立马看到谢荣玄额头上冷汗直冒，顿时心惊。谢荣玄身子突然向前倒来，江元义也不知道自己哪来的勇气，赶紧搂住谢荣玄的腰。谢荣玄无力地趴在江元义肩头：“扶我到床上，别让人知道。”“为什么？”“扶我到床上，别让人知道。”“为什么？”“麻烦。”“可是……”“听话，快扶我到床上，我一会儿会醒过来。”江元义吃力地扶着谢荣玄到床边，谢荣玄也撑到了极限，身子一歪，砰一声摔倒在床上。“世子爷！”谢荣玄没有声响。“世子爷！世子爷！世子爷！”谢荣玄没有任何回应，脸色越发苍白。他伸出细白的食指，颤巍巍地靠近谢荣玄的鼻尖，温热的鼻息轻轻地有规律地扑过来。“活的，还是活的。”“世子夫人。”“徐嬷嬷。”“世子夫人，刚刚发生了何事啊？”江元义也不觉得有什么好隐瞒，如实说出了庭中发生的事。“世子爷打小就如此。”“打小就如此。”“世子爷打小就护短，不许有人欺负他身边的人。六七姑娘越来越任性，世子爷和世子夫人作为哥嫂，骂一顿也行。世子爷出去一趟，动了气，吹了风，身子可还好？”“扶我到床上，别让人知道。”“他有些累，说是要睡一会儿。”“要不要请府医来看看？”“世子爷说不用，一会儿他就醒来。”“如今世子爷身子不好，府医都说了，尽量不要起床走路，太消耗心神，容易……”徐嬷嬷说不出来容易早死的话，转而道：“世子夫人要不要先用早饭？”“我等世子爷一起用。”“那世子爷醒来，世子夫人再叫老奴。”谢荣玄脸色苍白地躺着，完全没有醒来的意思。江元义有些担心他醒不过来，踟蹰片刻，他再一次将手搭在谢荣玄的脉搏上。这一次谢荣玄没有醒来，江元义终于可以好好的给他把脉。脉象紊乱无序，缓若失利，滞涩艰难。怪不得御医都说他活不过3个月。江元义也没有能力治愈他，但可以减轻他的病痛。于是他擅作主张，取来自己的银针，在他的人中穴、合谷穴、中指指腹处下针。一般人轻轻碾进去，就可以达到镇定、醒脑、舒气和排毒的效果。可谢荣玄已经病入膏肓，所以他下了猛手，硬生生地在他的穴位处扎出细小发暗的血珠。良久后收针。半个时辰后，谢荣玄悠悠转醒。“世子爷！”谢荣玄转眸看过来，皱眉：“怎么了？很不舒服吗？”“你怎么还没有洗脸？脏死了。”“我去洗。”“骂人还要精致呢，你可真是讲究。”王氏刚刚得知谢荣玄拉着江元义跑到小花园，把谢诗兰、谢诗韵2人狠狠骂一顿。正在恼江元义没有阻止谢荣玄吹风受累，结果就听到谢荣玄饭量增加了。“奴婢和春桃、春梨一起看得真真的。他没有晕倒？”“没有。”“有没有难受？”“也没有。”“御医和府医都说过，不吃不喝身子不会好，能吃能喝身体就不会差。”“是，奴婢也记得这句话。那他今日饭量怎么突然增加？”“今日和往日只有一点不同。”“哪里不同？”“世子夫人陪他一起用饭了。”“你的意思是冲洗有用？”“或许是。”“一定是江元义的冲洗起了作用。”江元义和谢荣玄刚刚用完早饭，江元义这才出声感谢谢荣玄替自己出气。“以后就这么骂回去。”江元义没接话。“还不敢骂回去吗？”“这样骂不好。”“哪里不好？”“
太粗鲁了。骂人还要精致，你可真是讲究。谢荣玄都被气笑了。不是，这样骂会让坏人怀恨在心，伺机报复。你不骂他们，他们就不报复你吗？一味的忍让，只会让他们那种人变本加厉的欺负你。别傻了吧唧的认为你不伤害别人就不会受到伤害。这世间就是有性格扭曲的人。江元义突然想到，自己和娘亲、姐姐在东宁伯府的日子，就是忍让、忍让再忍让。嫡母、嫡姐和嫡兄真的是变本加厉的欺负，所以他和娘亲、姐姐日子越来越拮据，后来吃饭都是难题了。我告诉你，不会骂就跟人拼命。拼命？没错，就是拼命。只要你敢拼命，就能吓倒一大片的人，剩下的一小撮人再智取。听懂了吗？江元义懵懵懂懂的点头，像傻子一样。江元义闻言耷拉下脑袋。我骂你呢。我听到了。还嘴呀！世子爷，世子夫人。徐嬷嬷来了。进来。世子爷，世子夫人，这是国公夫人给世子夫人的点心和首饰。母亲给我的。国公夫人说，世子夫人照顾世子爷辛苦了，所以让世子夫人平日多吃些，穿好些，戴好些。多谢母亲关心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世子爷如何了？我很好，徐嬷嬷莫担心。世子爷，夫爷等会儿过来给你请脉。谢荣玄点点头。若是无事，老奴先下去了。徐嬷嬷慢走。徐嬷嬷转身离开。谢荣玄瞥一眼江元义道：至于开心成这样子吗？我好久没有收到外人送的礼品。好久。世子爷，你不要误会，我不是说母亲是外人，我的意思是母亲是除了娘亲、姐姐。知道了，打开看看吧。世子爷，你吃点心吗？不吃。那我吃了。谢荣玄闻到一阵一阵的香味儿，扭头就见江元义像只小仓鼠一样，一块点心接一块点心的吃。江元义也察觉到谢荣玄的目光，咀嚼的动作一顿，然后望向谢荣玄道：我说了我要吃的。你可真能吃啊。那我不吃了。不是这个意思。见过世子爷。贾大夫不必客气，快请坐。暂时没有异样，世子爷继续服药，明日老朽再来看你。辛苦贾大夫了。应该的。明明半年前谢荣玄的脉象逐渐走向死脉，我和宫中迷才敢断言谢荣玄活不过3个月。可是今日谢荣玄脉象忽然发生细微变化，隐隐有些流畅，只是隐隐。贾大夫，今日来这么早啊？老朽今日想趁着世子爷未用饭把脉，饭菜刚刚送进去，可否阻止一下？老奴这就去。世子爷不能喝。江元义以为瘦肉粥有问题，伸手就打掉谢荣玄手中的勺子。是徐嬷嬷说，世子爷烫到没有？贾大夫过来了，要给你空腹把脉，所以你最好别用饭。啊，只是空腹把脉啊，还以为瘦肉粥有问题。是。韩谢平过来，沐浴更衣。世子爷莫急，心平气和。算了，他也是太喜欢我了，所以才会事事以我为先，一不小心失手。这脉象之色处居然慢慢有了顺畅之意，意见分明。世子爷这2日与往常可有什么不同？没有不同。身子感受呢？没有从前那般混沌和疼痛了。可是吃了什么，喝了什么？就是吃厨房送来的饭菜，喝贾大夫开的药。贾大夫，自打世子夫人嫁进来，我们世子爷饭量渐增。昨日3顿都增加。贾大夫，
这样吃不好吗？没有不适的话，可以继续。那世子爷身子如何？还不错。那就行。江元义昨日给谢荣玄扎出血珠后，今日趁着谢荣玄熟睡，他又扎一次。未来得及把脉，谢荣玄就有转醒的迹象。世子爷脉象稍稍顺畅。顺畅是转好的迹象吗？若是每日都能顺畅些，确实是转好的迹象。李嬷嬷听到了吗？玄根有生的希望。国公夫人，我说的是弱势，但这种弱势可能性微乎其微。那这2日脉象怎么会流畅呢？可能是和冲喜有关。这几日世子爷心情好，精神好，脉象跟着顺畅些。那他一直心情好，精神好不就行了？这个很难，国公夫人莫要抱太大希望，我们再多观察一段时日。好。那老朽便告退了。贾大夫慢走。就是江元义冲洗的作用，我们也对江元义好一些。这都是给我的。骂你呢？还嘴。国公夫人说这些都是世子夫人的回门礼，世子夫人想给谁就给谁，这也太多了。国公夫人说世子夫人把世子爷照顾得很好，这是她的一些心意。世子爷，你怎么不用饭？谢荣玄闻声拿起勺子一口一口地喝粥。所以刚刚是等我吗？不吃了。世子爷。刚刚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听见李嬷嬷喊一声，以为粥有问题，所以急急地阻止你，没想到会洒在你身上，对不起。当时不道歉，现在道什么歉？当时你在生气，而且人太多，我不敢。胆小鬼。江元义承认。骂你呢？还嘴。怎么还？我怎么骂你，你就怎么还我。可你不是胆小鬼。你就不能骂点别的？抬起头来。你胆大鬼。骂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有饭。世子爷，你不生气了？不生气了。江元义心中一喜，拿起筷子夹一块鸡蛋糕送到谢荣玄碗中，声音软糯糯的：世子爷，你多吃点。谢荣玄用筷子夹起来，江元义又夹起一块鸡蛋糕，轻轻地碰一下谢荣玄的鸡蛋糕。再碰一个，祝世子爷身体越来越好。这算是碰杯？对呀。世子爷。刚刚母亲给我准备了回门礼。然后呢？明日我要回东宁伯府一趟。那我线下去小库房清点一下嫁妆。去吧。世子爷，你怎么起来了？要去东宁伯府。世子爷，你要跟我一起回门。不可以吗？可你的身子……喊谢平过来。谢平推着一个做工精细又气派的轮椅过来了。江元义问：世子爷坐轮椅去？不可以吗？江元义做好一个人回门的准备，结果他惊喜交加。不可以的话，那我就不去了。谢荣玄重新盖上被子。可以。江元义连忙扑上去扯被子，道：世子爷，我们一起去。整个人乖乖的软软的，他忽然有些走神。世子爷，你感觉如何？江元义担心谢荣玄的身子。自从和江元义成亲，谢荣玄明显感觉身子舒坦很多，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难受。他道：没事。冷不冷？不冷。会不会有点热？不热。要不要？你可以歇一会儿。江元义不再出声，谢荣玄闭目养神，看起来状态不错。江元义便不再关注谢荣玄，忍不住想到娘亲和姐姐。3日，他已经3日没有见到娘亲和姐姐。嫡母说过，只有他老师去景国公府冲喜，让东宁伯府获得景国公府帮助，
那么他的娘亲和姐姐就会过上好日子。如今他已经嫁到景国公府，娘亲和姐姐应该过得不错。世子爷到东宁伯府了。谢荣玄睁开眼睛，江元义看见他的衣裳有些歪，自然的伸手给他整理。一股淡淡的清香就这样扑鼻而来。谢荣玄微微低头，看见他白皙的脸蛋，秀挺的鼻子，饱满红润的嘴唇，整个人乖乖的软软的。他忽然有些走神。世子爷，世子夫人到了。知道了。我去开门。江元义上前，谢荣玄一把拉住江元义的手。怎么了？到了你家，怎么能让你开门？夫人，下来吧。江元义睁大眼睛。大一儿，还要等你多久？江元义连忙来到车辕，谢荣玄抓住他的手腕，将他扶下马车。景国公世子爷居然也来了，得赶紧通知伯爷。亲生女儿回门，府中无一人来接。世子爷，你要不要坐轮椅？谢荣玄一言不发，转身走向马车。江元义吓一跳，去哪儿？回景国公府。世子爷，我是回来看娘亲和姐姐的。世子爷，别走好不好？世子爷，别走好不好？好。谢将军。他们来了。江广山几人以为谢荣玄命不久矣，一定不会陪江元义回门，所以他们也没有放在心上。结果门子说谢荣玄来了，他们吓坏了，赶紧套件华服，匆匆跑来，恭敬行礼。见过谢将军。东宁伯是讽刺本世子吗？那本世子也不必进东宁伯府了。谢世子，误会，江某绝无此意，望谢世子海涵。娘，不是说谢荣玄我床不起吗？我看他也就脸色苍白一些，没有其他异样啊。而且他长得好生英俊。你们一会儿不用乱说话，对江元义客气些。为什么要对他客气？你想得罪谢世子吗？娘，我觉得谢世子挺好的呀。别说那些没用的，一会儿都客气些。世子爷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无碍。谢荣玄汗水不由地往下流。不如去休息吧。等会儿再去。谢世子愿意，知道你们今日要回门，我们刚刚都在府里准备，没有及时出府迎接你们，实在对不住。累了。愿意，快带谢世子去东客房休息。要不要坐轮椅？不用。谢平，把回门礼卸下来，其中3箱送给姚姨娘和四姑娘。是。世子爷怎么样？我休息一会儿就好了，你去看看你娘亲和你姐姐吧。我等谢平来了再去。怎么，怕我一个人死在这里？你不要说死。江元义难得呛谢荣玄一句，谢荣玄却笑了。没一会儿，谢平进来。世子爷，我出去了。等一下。世子爷，何事？他们若是敢欺负你，就骂回去。好。去吧。见过父亲，见过母亲。谢世子如何了？他在休息。他要和你一起回门，你怎么不早说？父亲，3日回门，小孩子都知道的事。江元义，你去一趟景国公府，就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，连父亲也敢嘲讽了。江世子，是谁允许你在我们世子夫人面前狂吠的？误会，谢都尉，这就是兄妹间的吵嘴。又是误会？莫非这偌大的东宁伯府不是由砖瓦所建，而是由误会建成的？谢都尉说笑了。高志，你真是没一点兄长样子，哪能那样大声说话？快向你五妹妹赔不是。江高志极不情愿道了歉。世子夫人，你慢一点，当心摔了。娘，姐姐。爷爷，姚姨娘和江若云朝这边跑过来，母女3人抱在一起哭起来。娘，姐姐。进屋说，我们进屋说。爷爷，景国公府的人对你好吗？很好，他们对我真的很好。这些是景国公夫人让我带给你们的，真的是她给的吗？担心娘亲和姐姐不信，江元义抽回手，摸摸头上的钗子，耳上的坠子，手腕上的镯子，道：
娘，姐姐，你看，这些都是他给我的。他是不是借给你戴的？不是的，不是的。江元义捏着自己的脸道：“娘，姐姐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才3日，我就吃胖了，是不是？那谢世子呢？他是不是真的？他病得很重。真的治不好吗？你也治不好吗？娘，姐姐，他和我一起过来的。他可以来吗？可以，不过他有点累，在东客房休息。这样说来，他人是不错的，说是无病无痛。无病无痛，这婚事也轮不到我啊。姚姨娘和江若云一起叹气：“娘，姐姐，你们在府上怎么样？夫人他们有没有找你们茬？”“没有，他们可能忌惮你嫁进景国公府，都不理我们了。”“娘，姐姐，这个是给你们的。你哪儿来这么多银子？”“妹妹，你不能拿国公府的银子补贴我们，否则他们会看轻你的。”“这不是他们的银子，是父亲逼不得已给我的嫁妆，就是我自己的银子。你初到景国公府，需要用银子的地方特别多，娘都没有银子给你，哪里能要你的银子？”“就是，你拿着自己用吧。”“我还有呢，这个你们拿着。”姚姨娘和江若云一起推给江元义，江元义再推回去，母女3人推推嚷嚷，咚的2声，银子落地。江元义连忙蹲下来捡，余光中瞥见一抹亮色，他侧手看见床底下藏着一堆衣裳。义爷！江元义硬是将一堆衣裳拉出来，翻了又翻，然后望向姚姨娘2人。“这是夫人、大姑娘和2姑娘的衣裳，他们让你们洗，让你们缝补。这些衣裳也不脏，洗起来不费劲儿，没有多少破损的地方，缝一下就好。”“对对对。”姚姨娘点头附和。江元义不相信事情这么简单，突然想起刚刚娘亲和姐姐一直用左手握着自己的手，他连忙翻开他们的右手，看到红肿和磨烂处，心疼的眼睛通红，看着他们道：“你们不是说他们没有找茬吗？江元义愿意冲洗，就是为了娘亲和姐姐可以过上好日子。可是嫡母却出尔反尔，他心里突然涌出一股子怒火，一把将衣裳抱起来向外冲。“义爷！”姚姨娘喊。江若云问：“妹妹，你要干什么？”“元义。”“世子爷，你醒了？”“世子爷身子如何？”“无碍。”“元义，你抱着这些衣裳做什么呀？”“父亲，认得出来这些衣裳吗？”“这是谁的衣裳？”“是夫人、大姑娘和2姑娘的衣裳。”“他们的衣裳怎么在这儿？”“他们匆忙我娘亲和姐姐，命令我娘亲和姐姐每日每夜的洗、晒、缝补这些衣裳。”“竟有这事儿！”“伯爷，冤枉啊！这是姚姨娘见我们的衣裳破了，抢着给我们洗洗晒晒、缝补缝补。”“对，就是这样的。”“义。”谢荣玄下意识地站起来，江广山、马氏等人见状也不敢坐着，纷纷起身。“见过世子爷。”“姚姨娘、4姑娘，不必客气。”“姚姨娘，你说这些衣裳是不是你自己抢着拿回去洗、晒和缝补的？”“姚姨娘，你说话呀！”“姚姨娘，你好好说。”“夫人，你是在威胁我娘吗？”“自然不是，我只是……”不待马氏说完，江元义直接转身将娘亲和姐姐的右手摊开，问：“夫人，试问谁的手磨烂成这个样子，还会抢着洗晒缝衣裳？”“这伤口……姚姨娘、4姑娘，你们都受伤了，为什么还要抢着干活？”“不愧为马氏，都到了这个时候，他还想着欺负娘亲和姐姐。”“那请东宁伯主持公道，给我7个说法。”江元义心中怒火腾得窜高，烧得他失去理智。他突然弯腰将所有衣料抖开，衣裳散落一地，上面斑驳着油渍、墨水和各色颜料。西小院生活简朴，每日清汤寡水，更没有笔墨和颜料这些东西。夫人，你还要诬陷我娘亲和姐姐故意弄脏这些衣裳吗？你们故意将好好的衣裳弄脏弄破，命令他们恢复原状，不是搓磨是什么？江元义恨恨地踢开脚上的几件衣裳，一脚踢出2件破肚兜。
肚兜是江采洁的，他故意撕破肚兜，让姚姨娘和江若韵缝补如初，不然就找他们算账。现在却被江元义踢出来了。她还是个未出阁的姑娘家，以后怎么做人？她顿时捂脸尖叫起来。啊！江采晶脸刷得通红，江广山和江高志惊呆了，谢荣玄和谢平嫌弃的扭头。江元义呆了一下，马氏突然冲上前，谢荣玄眼疾手快，一把将江元义扯到身后。马氏迅速将地上的肚兜抱起来，骂：江元义，你太过分了！东宁伯夫人，你说谁过分？马氏瞬间感受到谢荣玄浑身的冷意，心里不由得一哆嗦。东宁伯，你说这事儿谁过分？自然是内人过分。那请东宁伯主持公道，给我7个说法。说法？难道要当众责罚马氏母女3人吗？江广山犹豫，不然本世子亲自动手。不然本世子亲自动手。亲自动手？上军法、削爵，还是别的什么？马氏母女3人一再见识谢荣玄的不讲情面、不讲道理、不讲礼数，没料到他还可以为江元义那个小贱蹄子做到不讲律法。他们瞬间害怕了。江广山当即道：谢世子放心，元义也是我的女儿，断没有让她受委屈的道理。夫人，你身为东宁伯府主母，非但没有做到后宅和谐、子女孝顺，反而带头苛待妾室庶女，实在可恶。即日起闭门思过3个月，后宅之事暂时交给刘姨娘和姚姨娘。伯爷，父亲，还有你们，跟着你们母亲一起搓磨姨娘和庶妹，糊涂无礼！马上就去祠堂抄起经书，抄满1个月。父亲，抄1个半月。父亲，抄2个月。他们不敢再闹，咬牙切齿地瞪向江元义。江广山看到了，立马道：抄2个半月，还不去受罚？马氏、江采洁和江采晶都不服气。来人，把他们带下去受罚。谢世子见笑了。夫人，这般处置满意吗？江元义只是想要个说法，没想到马氏、江采洁和江采晶会受到处罚。他长这么大，第一次得到公平待遇，一时有些失神。不满意的话，那……满意。岳父大人，我夫人说满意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们看，时候也不早了，不如先用饭吧。你可以用饭吗？你可以吗？我没事啊。那就用饭。哭什么？以后常来不就行了？咦，你刚刚怎么敢？是谢荣玄，是谢世子。他说越是忍让越是受欺负，然后你就冲过去找他算账。可是夫人他们……娘，我如今是景国公世子夫人，只要我不犯错，以后我都是景国公府的媳妇儿，他们不能把我怎么样的。可夫人在你身边安插了一个丫鬟和一个嬷嬷。那丫鬟和嬷嬷不在我身边。为何不在你身边？世子爷身子不好，不许陌生人进入圣行院。成亲当日，徐嬷嬷就把那个丫鬟和嬷嬷打发去看院子了。你没有反对吗？他们本就不是我的人，我为什么要反对？那夫人知道吗？应该不知道。她会不会再派人到你身边？他还想插手景国公府的事儿吗？那可太好了，以后你就不用受他的约束了。娘，姐姐，我会好好在景国公府待着，只要我在景国公府一日，他们就有所顾忌，你们也能过得好。意义长大很多。意义不要管我们，你好好的就好了。我很好，世子爷对我很好的。是，他真的对你很好。唉，若他能够……知道姚姨娘担心3个月以后的事情，
江元义忙打断：“娘，饭菜来了。”娘，姐姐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的。你也是，一定要保重。有事情你们就派人去景国公府告诉我。好。哭什么？以后常来不就行了？可以吗？有何不可？很多女子出嫁后就很少回娘家。你不在很多女子之列。那我多久可以回娘家一次？只要你想他们了，就可以回去看看。那我下个月回来看他们，可以吗？多谢世子爷。帮你脸擦一擦，丑死了。谢世子爷。已经说过一遍了。两个谢谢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上一个是谢世子爷允许我下个月回去看娘亲和姐姐。这一个呢？这一个是谢谢世子爷今日帮我和娘亲姐姐主持公道。那也是你自己敢于反抗。我反抗的不好。确实不好。你当时应该把那些脏衣服扔到东宁府和东宁伯夫人头上。我不敢。有什么不敢？反抗的反抗呢，就反抗的彻底一点，反击到敌人的痛点之上。知道了吗？说话。知道了。继续努力。人呐，努力就会有所改变。也累了，就休息一会儿。就会傻子一样。知道了。傻子一样。还嘴。你才傻子一样。傻子。见过母亲。今日一切顺利吗？一切都很顺利。荣璇怎么没过来？贾大夫在等诊，他就先回去了。他怎么回去的？坐轮椅回去的。为什么坐轮椅？他有点不舒服。怎么又不舒服？你不是来冲喜的吗？怎么3天了，一点效果都没有？你是不是弄了个假的生辰八字来骗人的？青青，你知不知道爹爹一直以来都喜欢二哥哥，喜欢江姨娘，就是因为你冲喜没有效果，他已经放弃4哥哥，开始培养二哥哥，准备立二哥哥为世子爷。到时候我们……青青，通过2、3日的观察，江元义看出来谢飞、王氏和谢青青都是强势之人，但是他们的强势是建立在谢荣玄的赫赫战功之上的。谢荣玄若是死了，皇帝的宠爱消失，景国公没有了忌惮，那么谢飞在皇宫和王氏、谢青青在府上的日子都会非常难过。元义，青青有口无心，你别在意。我前几日听贾大夫说，自打荣璇同你成婚后，脉象顺畅了些。顺畅了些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离开宣敬堂，带着春桃朝慎刑院走，一抬眼看到了前方走着的谢荣生，也就是景国公的庶长子，谢青青口中的二哥哥，未来极为可能成为世子爷。见过二爷。江元义察觉他目光油腻，顿时不适，道：“春桃，我们走。”四弟妹。二哥何事？四弟如何了？他挺好的，多谢二哥关心。谢荣生眯眼看着江元义纤细的背影，不由得抹了抹唇。谢荣生并非什么正直之人，若是成了景国公府的世子爷，他刚刚还在想，谢荣玄若是死了，谢飞、王氏、谢青青日子都不会好过，现在看来他会更难过。他又一次希望谢荣玄好好的活下去。世子夫人回来了。贾大夫走了吗？走了。他怎么说？还是和以前一样的话？还是和以前一样？难道贾大夫是为了宽王氏的心，故意说脉象流畅的？世子爷怎么样？世子爷喝了药就睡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世子夫人，您换件衣裳吧。江元义换了一件软乎的衣裳，来到床前。谢荣玄眉心深蹙地躺着，脸上毫无血色。江元义早就知道
谢荣玄每次走路都是对生命的消耗，可他却没劝阻他去东宁伯府，反而享受他所带来的底气，真是自私极了。好一会儿他才平复情绪，手指搭在谢荣玄的脉搏上，仔细感受着跳动，不由得一愣。春离，是世子夫人，贾大夫今日可给世子爷开新药方子了？没有啊。那今日的药时用的还是原来的方子。药渣呢？奴婢到了。到在哪里了？都在树旁了，带我去看看。世子夫人，你懂医术？略懂一二。那这药渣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没有，我就是看一看，以后可以更好的照顾世子爷。江元义确定药方子没变，药也没变，谢荣玄脉象却顺畅了一些，那就是他扎针有效果。他猛地起来，大步走进卧房。你在门口守着，不要让任何人进来。世子夫人要做什么？我给四爷擦身子。谢荣玄今日身心损耗严重，陷入昏睡，什么都不知晓。江元义趁机掀开被子，解开他的腰带，脱掉他的身衣，褪掉他的裤子，在心里默念：医者不避嫌，医者不避嫌。摒弃了杂念，他再捏起一根银针，慢慢地扎进他的百合穴。次日一睁眼，他就将手搭在谢荣玄的脉搏上。干什么？谢荣玄突然出声，江元义吓得一哆嗦，立马收回手。胆小鬼，又给爷把脉，怎么，江神医能医治也？江神医，我不知道。世子爷、世子夫人，贾大夫来了。贾大夫，世子爷今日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脉象又顺畅了一些，真的是因为冲洗吗？还好，按时用药即可。贾大夫，请留步。贾大夫，世子爷今日脉象更流畅了，是不是？世子夫人怎会知晓？你就这么不想我死？世子爷这几日脉象流畅，都是因为你。是。你怎么会想到这么做？我只是想要减轻世子爷的痛苦。没想到刺激了穴位，打通了经络。是。贾大夫和御医等人也想过扎针放血治疗，延续世子爷的生命，可他们担心刺激过度或者穴位不准，会加速世子爷的死亡。结果年纪轻轻的世子夫人仅仅看了8年医书就做到了，真是天赋超群。贾大夫，我这样做应该对世子爷的病情有帮助。确实有帮助。能不能除病根？唉，我们根本不知道世子爷得的什么病，而且老景国公得的也是这样的病。我钻研多年，也没能医治世子爷。我们一起钻研医治。一起钻研医治。若贾大夫不嫌弃我才疏学浅的话。世子夫人年纪轻轻，施针精准，天赋惊人，莫嫌弃我愚钝才是。贾大夫是答应了？自然。那以后我们每日交流一下世子爷的情况。可以。我们一起钻研的事儿，你先别和其他人说，免得他们觉得我年轻不懂，会阻止我们尝试。放心，我会保密。聊什么呢？这么久。我和贾大夫聊一下你的病情。你们还能聊出花吗？说不定我们能治好你呢。你就这么不想我死？江元义认真地看向谢荣玄，谢荣玄抬眼，恰好对上他清澈的眼眸，里面似有星子闪耀，极其美好。江元义不解地眨巴2下眼睛，谢荣玄慌张回神，赶紧转移话题。好啊，来饭吧。世子爷，今天天气好，我们出去晒晒太阳吧。不去。就在院子里晒一晒。不想去。我想去。你想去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想你也去。江元义微微低眉，一副娇娇软软的样子。谢荣玄就见不得他这副模样，
立刻伸手掀开被子。江元义一把按住他的手。不是要出去晒太阳吗？你坐轮椅去。我可以走路。太伤身了。世子爷，坐轮椅吧，我推着你。谢荣玄确实有些累，便坐上轮椅。江元义却推不动。你每天吃那么多，都吃到哪儿去了？我也不知道。谢荣玄目光自然而然地落到江元义鼓鼓囊囊的胸上。江元义立刻伸手捂住，红着脸道：你看什么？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？知道你吃对地方了。登徒子。看着江元义像只奶凶奶凶的猫咪，实在太可爱了。谢荣玄忍不住大笑起来。江元义转身不理谢荣玄，谢荣玄笑着喊：谢平。谢平走进来，就看见世子爷在笑。他已经很久很久没有看到世子爷这样真心的笑，不由得想，世子爷和世子夫人成婚4、5日就笑了，世子夫人真是不一般啊。推我出去。去哪儿？去哪儿？院子里。今日点心看起来不错，你吃点。江元义摇头。吃吧，你很瘦的。江元义还是摇头。这个很好吃的。江元义依旧摇头。酥酥软软甜甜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小时候吃过。你小时候？带着青青一起偷着吃的。为什么要带着八妹妹一起偷着吃？我和青青被关起来了，太饿，所以偷着吃。你和青青被关起来，谁关的？你公爹啊。公爹？你是说父亲景国公？见他萌萌的小样，谢荣玄笑道：你傻傻的。你才傻傻的。敢于反驳是对的。父亲为何关你和八妹？因为我们和谢荣生、谢诗兰抢藤球。小孩子之间抢东西不是很正常吗？他认为我和青青是在欺负谢荣生、谢诗兰，所以把我和青青关起来了。不会只关了你和八妹妹吧？谢荣玄回答。确实只关了我和青青。那谢荣生兄妹呢？他们2个抱着藤球继续玩。凭什么？明明是4个孩子之间玩呢，凭什么只关你们？父亲喜欢江姨娘。喜欢江姨娘也不至于这样偏心吧？父亲从小就喜欢江姨娘。他们是青梅竹马。谢荣玄点头。那他为何娶母亲，娶江姨娘好了？母亲家世显赫，江姨娘是庶女，她主动求娶母亲的同时，纳了江姨娘为妾，逼着自己和母亲生下姐姐我、青青3个孩子，自愿和江姨娘生下谢荣生、谢荣信和谢诗兰3人。这……他对母亲的3个孩子不闻不问，每日陪着谢荣生3人玩耍、读书、用饭。那你们小时候一定吃了很多苦。没你多。祖父一直护着我们，祖父离世，我远赴战场，挣个远征大将军的功勋回来，姐姐进宫为妃，父亲也不敢再怠慢我们。世子爷真厉害。如今我得了怪病，他又开始蠢蠢欲动了。你是指他要把世子之位给谢荣生？你怎么知道？青青说过。他没有欺负你？没有。他心直口快，没有恶意。不过你若是看不惯，可以直接骂他。你说父亲蠢蠢欲动，他会做什么？明日你就会知道。反应这么大做什么？我是毒蛇猛兽。明日？这么快？明日是15，是府上的团圆宴。团圆宴？祖父定下的规矩，每月15吃团圆饭。为了增进亲情？没错，除非皇命在身，人命关天，不然每个人都要参加。那明日父亲会做什么呢？无非就是给谢荣生铺路。那你怎么办？到时候再看。那我能做些什么？你？不用做什么。啊，我想到了。什么？我得多多了解团圆宴前前后后的规矩，不能失态。有我在，我会的。不行，我要自己做得很好。我教你，把挑刺的人当阿猫阿狗就行。
就知道他说不出什么好话。我去找徐嬷嬷。那我呢？你多晒一会儿太阳，一会儿我和徐嬷嬷陪你。世子爷、世子夫人，我们走吧。江元义推动谢荣玄的轮椅，谢荣玄惊讶地问：推得动吗？我昨日第一次推，没有经验，今日发现需要用巧劲儿。你还挺聪明的。谢平，你来推。我可以推的。我每月给谢平工钱，不是白给的。世子夫人，下得来吧。江元义便走到谢荣玄身边，谢荣玄突然伸手握住江元义的手，江元义顿时身子一僵。反应这么大做什么？我是毒蛇猛兽。不是。何府上上下下多的是势利眼，要是知道你不得也喜欢，一个个的都可以踩你头上去。江元义知道谢荣玄这是给自己做靠山，心里不由得感动。他回握谢荣玄的大手，这下换谢荣玄全身一僵。江元义软软反问：反应这么大做什么？我是毒蛇猛兽。你还学得挺快。江元义闻言羞赧低头。紧张吗？不紧张。不用紧张的。如今荣玄身子不适，晋国公府诸事繁忙，幸好有荣生帮着。来了！晋国公要有动作了。荣生成婚生子后稳重很多，但还有很多不足。荣玄，你认识的人多，介绍一些给你二哥，让他长长见识，以后更好地照顾晋国公府。哼，还真是迫不及待的想要把世子之位给谢荣生，一点也不遮掩。夫君身子不适，精力不足，不便劳神。谢荣玄深知自己寿命即将结束，不能一直保护母亲、姐姐、妹妹和妻子，所以他一直希望他们强大起来。可江元义还是娇软样子，没想到现在却公然拒绝景国公，是为了他，都是为了他。他静默一瞬，胸腔里汹涌的怒意和阴郁瞬间消散，一瞬不瞬地盯着江元义看。这2年世子爷身子一直不适，我们也知道，只是事关晋国公府的未来，相信世子爷也愿意劳神1、2。是啊，写几封介绍信即可。就是多么简单的事儿。荣玄，你……父亲，我相信二哥的实力，他一定能够主动结交他人，能够照顾景国公府，也能够让父亲放心。荣玄，你说的是？国公爷。景国公抬手制止他们母子4人说话。那么你二哥去拜访一下，可以吧？我说了，我相信二哥的实力，能够主动结交他人，能够照顾景国公府，也能够让父亲放心。你不反对？我为何反对？那就好。国公爷。谢荣生还想要更多。父亲我……好了，再吃一些吧，不然就凉了。你都同意他们打着你的名声去结交你的好友了，他们为什么还发脾气？没有吃到现成的。那他们打着你的名声结交你的好友，会不会对你有影响？会吧。会有什么影响？我的好友会受到叨扰，然后找我来要赔偿。啊？赔偿一个酒席。就没有人会喜欢谢荣生的吗？那要看谢荣生结交的哪些好友了。你不会有损友吧？有啊。那谢荣生岂不是……那就要谢荣生自己承担了。你不会再设计坑害谢荣生吧？他心思正就没事，心思不正，那也是他的问题，与我何干？江元义盯着谢荣玄看，谢荣玄也望向江元义。怎么了？世子爷，你好聪明。你今日胆子也很大呀。江元义突然想到自己拒绝景国公的话，顿时就怂了。不用怕，没事的，你做得很好，以后遇到不公平的事情也要大胆一些。元义来了啊。四嫂，你来啦。你昨日护着荣玄是对的。
要不然江姨娘母子4人就得逞了。原来是这事儿啊！江元义当时脑子一热，没想到会收获婆母和小姑子的好感，他心里是喜悦的，又和他们说了一说谢龙玄的情况，见他们心情不错，趁机说出想要去书肆逛一逛的想法。那就去吧。怎么这么开心？江元义就把刚刚发生过的事情说一遍。一会儿我要出府买书，母亲答应了。买什么书？医书。府上不是有医书吗？我都看过了。你看的还挺多的。还有很多不足。我陪你一起去。不行，你昨日在和兴院吹了风，不能再颠簸，身子会受不住。谢荣玄看着江元义不说话。我买到书就回来。去吧，多带些人。谢荣玄一个人坐在院子里晒太阳，突然觉得晒太阳是一件特别无趣的事情。他道：春离，给我进房。世子夫人让你多晒一会儿太阳的。谢荣玄睨春离一眼，春离立刻将谢荣玄推进房里。谢荣玄拿起一本兵书看，平日一看就会沉浸其中，可是今日却看不进去。他唤：春离。是世子爷。夫人带了几个护院啊？6个。怎么不多带几个？平日里8姑娘出门只有4个的。知道了。春离。是世子爷。夫人出去多久了？半个时辰。才半个时辰？我怎么觉得过去半日了？谢荣玄不耐烦道：啊，知道了。春离。是世子爷。夫人出去多久了？在这接你。江元义微微一怔，要下雨了，我们要快点回去。春桃也抬头看。二爷，小声点。谢荣生和几个衣着华丽的男子坐在一起喝酒，相谈甚欢的样子，看样子是结交的新朋友，说不定就是谢荣玄的好友。我看到了，我们快点回去。马车在另一条街。走。下雨了，或者说别淋湿了。世子夫人，雨越来越大了。我们还有好一会儿才能到马车前。为了买医书，春桃和江元义走了几条街。走快点。可是你身上都湿了。没关系的，会生病的。别淋湿医书了。江元义抱着怀里的书，低着头向前冲，忽然冲到一堵软墙上。一抬头看见谢荣玄手持一柄黑伞站在眼前，五官英俊无比。他惊道：世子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在这接你。江元义微微一怔，马车里怎么不带把伞？来的时候阳光普照呢。雨好大，世子爷，世子夫人，我们快上马车。世子爷，你怎么又走路了？就走一点。走就走了，江元义也就不提了，看着他身上的水渍，惊道：你淋到了。也就袖子湿了一点。头发也湿了。没关系的。万一你生病了怎么办？江元义担心谢荣玄病情恶化，他赶紧从马车上翻出薄被，立刻裹到谢荣玄的身上。我不冷。闹春寒，淋了雨容易得风寒的。谢荣玄看到江元义头上衣裳都是湿漉漉的，他一言不发，将薄被扯开裹到江元义身上。江元义不解：你干什么？你也淋湿了。还说不冷？真不冷。等你感觉到冷的时候，已经得了风寒了。我不要紧，我身子好。江元义推开，谢荣玄坚持给他裹上。推搡间，两人都裹上了薄被。江元义望着谢荣玄，就这样吧。于是他朝谢荣玄跟前挪了挪，一不小心碰到谢荣玄的手。谢荣玄微微一怔：你的手好冰。江元义双手握住谢荣玄的手，一边揉搓一边吹气道：还说不冷？真不冷。等你感觉到冷的时候，已经得了风寒了。你的身子和普通人不一样。谢荣玄清晰地感知到江元义手上的柔软，他的目光忍不住就落在了江元义巴掌大小的脸上。
他不由得看出神。其他地方冰不冰？不冰。身上有没有难受的地方？没有。那一会儿回到府上得喝姜茶。好。这么听话。江元义诧异的抬眼，正好撞上谢荣玄漆黑的眸子，里面像蕴着一些说不清道不明的情愫。他心跳突然乱起来了，猛然意识到自己双手还抓着他的双手，他赶紧松开。谢荣玄收回来，江元义还有些不好意思，想要离开。谢荣玄伸出手抓住江元义的手腕。冷。江元义以为谢荣玄冷，他顿时不敢动了，又拿起谢荣玄的2只大手道：我再给你暖一暖。谢荣玄知道江元义误会了，可是他一点也不想解释，任由他搓着他的手，嘴角不自知的扬起。还冷吗？还冷吗？不冷了。一会儿回去还是要喝姜茶。好。世子爷，我刚才看到谢荣生了。在哪儿？天香楼。你去天香楼了？没有，是抬头看时看到他在天香楼2楼与人用饭。什么人？我不认识，可能你会认识。我应该认识的。是你那些好友吧？谢荣生故意选在显眼的位置用饭。他故意的。是。他想要其他人也知道，他攀上正儿八经的王公子弟，那么他以后可以结交更多的权贵。为什么叹气？明明景国公府已经是大进权贵了，可是他们还是要攀。怎么不说了？江元义意识到自己僭越了，赶紧摇头，不敢看谢荣玄。他们算是哪门子的权贵？景国公是世袭的身份，谢荣生是庶长子，两个人一把年纪了，要功勋没功勋，要文采没有文采，再不苟苟营营的结交人脉，以后景国公这个爵位怕是保不住了。爷从来不做这种事情，爷就是权贵。世子爷说的是，可是谢荣生能成功吗？成功失败都由他。世子爷，你赶紧在热水里泡一泡，快点儿。你也赶紧沐浴更衣。好，你先去吧。你还没有沐浴？世子爷，沐浴好了。身上冷不冷？不冷，你快点去沐浴。你用几本医书淋雨了，我擦一下就去。一会儿再擦，快去沐浴更衣。马上就好。我来擦。好了。快去沐浴。好。沐浴出来，就见谢荣玄坐到了床上。喝姜茶。江元义捧起桌上的姜茶，一饮而尽，抬步朝外走。你去哪儿？我去外间看医书。就在这儿看。为什么？谢荣玄一时间不知道如何回答。书都在外间呢。外间冷。冷？对，外间冷。让春桃、春里把医书抱进来，你就在卧室看。那就在卧房看。中午要休息一会儿吗？我要看医书。也不必那么着急。怎么能不急？谢荣玄的生命在一天天的流逝啊。不过江元义不想给谢荣玄压力，便道：我睡不着，世子爷睡吧。江元义一直坐着看医书，从中午看到下午，从下午看到傍晚，从傍晚看到晚上。可以睡觉了。我再看一会儿，再看一会儿。就那么好看吗？已经很晚了，明日再看。马上就到亥时了，他还没有给谢荣玄扎针，于是连忙合上书，爬到床上。世子爷，睡吧。我睡不着了。已经很晚了。你也知道很晚了。我打扰到你啦。打扰到了。那怎么办？你说，那怎么办？要不什么？要不我哄你睡？怎么哄？那我给你讲故事。讲故事？睡前故事？真可爱。谢荣玄努力压住上扬的嘴角问：你还会讲故事啊？我小时候闹气，娘和姐姐都会给我讲故事。你闹气？
小时候。也是，你并不是看起来那么乖，脾气其实挺大的。我就是小时候闹气，现在可乖了。娘亲和姐姐都说她很乖的。是吗？我就乖。行，你乖，讲故事吧。那我给你讲，从前有座山。讲吧。江元益酝酿片刻，真的讲起从前有座山。他声音软软的，轻轻的，讲起来温馨的故事，有一种岁月静好之感。薄薄的一层烛光正好落在他的脸上，让他看上去有一种朦胧的美。谢荣玄的目光根本移不开，心里突然生出，要是一直都这样和他待着，真美好。看着看着，他缓缓闭上眼睛。江元益看到他睡着了，慢慢止了声，接着缓缓坐起来，轻手轻脚的下床，拿出药箱，再次为谢荣玄扎针。不知道是不是今日太专注看书，收针的时候他感觉身子格外的沉重。他没有多想，将药箱收起来之后，爬到床上就睡。世子夫人，嗯，世子夫人，该给国公夫人请安了。江元益浑身无力地坐起来，缓了一会儿，穿上衣裳，洗漱后去给王氏请安。怎么了？身子不舒服？有点不适。江元益没有隐瞒，起身抱起床里面的被子。谢荣玄不解地问：你抱被子做什么？我去暖阁睡。为什么去暖阁睡？谢荣玄伸手抓住江元益的胳膊，江元益受惊似的赶紧躲开道：我受凉了，你不能碰我，不然也会感染。不要紧。要紧的，你不要靠近我，我睡一睡就好了。江元益抱着被子，头也不回地朝暖阁走去。是挺乖的，苦也得喝。这该死的倒春寒，他不由得蜷缩一下身子，结果越蜷缩越冷。他想要起身再拿一床被子，却睁不开眼睛。他难受地哼唧起来。哼唧什么？冷。盖成这样还冷？想着今日确实冷多了，谢荣玄便让春桃拿来一张被子给江元益盖上。江元益刚刚舒坦一会儿，又哼唧起来。谢荣玄问：还冷？谢荣玄这时候察觉到不对劲儿，他立刻掀开江元益身上的被子，看到他白嫩嫩的小脸红扑扑的，心头不由得一紧，连忙唤：春桃。是。去请贾大夫。是。刚刚还好好的，怎么一会儿就发热了？快给他看看。是受凉引起的发热。怎么会如此严重？可能世子夫人一直精神紧绷，受凉之后邪气击溃身心防线，病势才会来势汹汹。精神紧绷？世子爷，我这有现成的药材，给世子夫人配一些。快点配。世子夫人。江元益难受的哼哼，春桃担心道：世子爷，世子夫人又发烧了。贾大夫说必须发汗才能彻底退热，可江元益已经吃2副药，还没有彻底退热。继续熬药。是。春桃又端来一碗热气腾腾的药。谢荣玄坐到床头，直接将江元益抱在怀里。世子爷，世子夫人得了风寒，你这样人会感染的。不会。可是元益，喝药。江元益双眼紧闭，却张开了小嘴。谢荣玄见状，扬了扬唇道：是挺乖的。苦也得喝。天很晚了，你们都下去吧。那世子夫人怎么办？我在这守着。那怎么成？世子爷身子都不适。我现在很好，有事再喊你们。自从江元益嫁进来之后，谢荣玄真的觉得身子比以前轻松很多。那世子爷有什么事情，随时唤老奴。谢荣玄将江元益放到床上，江元益却突然抱着谢荣玄的胳膊不松。谢荣玄一愣，江元益像只小猫咪一样朝谢荣玄怀里拱了拱，软软糯糯的道：
娘，好难受。谢荣玄心里不由得一软，声音跟着温柔起来。现在知道难受了？是谁说自己身子好的？一心扑在医书上，催你沐浴就寝，你还不愿意？生病了吧？冷，好冷。谢荣玄嘴上这么数落着江元义，但他已经褪下鞋子，搂着江元义躺到榻上，将2张被子掖得严严实实，问：还冷吗？冷，好冷。江元义声音里都带着气意了。谢荣玄又搂紧几分。江元义瞬间感觉周围热乎乎的，双臂无意识地紧搂谢荣玄结实的腰身，脸贴到他热乎乎的胸膛上。谢荣玄知道江元义就是娇娇软软的性子，偶尔也会有些小倔强、小叛逆，可是他想不到他的身子竟然是这样的软乎，这样的香，让人想。他忍不住抱紧一点，再抱紧一点。江元义不适地发出哼声，谢荣玄猛地惊醒，连忙松了松手臂，摒弃脑子里乱七八糟的想法，专心地给江元义暖身子。醒了？江元义抬头看到谢荣玄英俊的脸庞，后知后觉地发现自己正躺在谢荣玄的怀里。世子爷？是本世子。江元义瞬间如梦初醒一般，一下坐起来。我们都不记得了？记得什么？昨晚你说了，抱着我不放，不停喊着夫君夫君，抱抱我，抱抱我。不可能！江元义坚定否认之后，脑中突然浮现昨日发热，他一阵难受一阵冷，然后抱住了暖暖的什么东西，他抱得紧紧的，接着就睡着了。不可能吗？我真的抱着你不放。还有，你别太喜欢我，我很快就会死。我真的抱着你不放。没错。我谢荣玄忽然拉住江元义的手腕，一把又将他拽到怀里。江元义立刻惊呼一声，谢荣玄不由分说地扯过被子，重新盖在他和江元义的身上，道：刚退热就挨冻，还要再难受一次吗？他是第一次和男人这样紧紧贴在一起，清晰地感知到他身上的热度、硬度，脸颊瞬间通红，也不再乱动，结结巴巴道：我还难受吗？不难受了。一会儿还要喝药。不是说我受凉了你不要靠近我，不然会感染风寒吗？我也没有感染。你没有不是吗？没有。世子爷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帮我退热。还有呢？谢荣玄微微低头，江元义鼻尖几乎触到谢荣玄的鼻尖，他心跳突然快起来，问：还有什么？谢荣玄清晰地看到他雪白肌肤上细小的绒毛轻轻颤动，他的心间跟着颤出圈圈细小的涟漪，他不由自主地向江元义凑近。突然想到自己还有2个多月的生命，瞬间就停了下来，道：还有，你别太喜欢我，我很快就会死。你别说死。我说的是事实。没到那一刻就不是事实，而且什么？而且我会尽力医治你。不要给自己揽那么多事儿。贾大夫说你是受凉加精神紧绷，所以才会反复发热。不要担心那么多事儿，昂首挺胸的做人。就算我死了，也可以保证你和母亲静静安度这一生。你不要说死。我一定治好你。御医、府医、江湖大夫都没有办法的事儿。谢荣玄不知道这个小姑娘哪里的底气，但他不想打击到她，便道：行，那你不要总是精神紧绷，轻松过日子。我会的。说到做到。世子夫人，摘什么样的桃花？你拎着小篮子就行，我来摘。江元义朝桃树走。世子夫人，那边是6姑娘和7姑娘。四嫂。
六妹妹、七妹妹，四嫂在这儿做什么？摘些桃花。哦，四嫂兴致真好。四哥身子怎么样？挺好的。那就好。这几日啊，很多四哥的好友都和二哥见面了，他们不停地夸奖二哥。恭喜二哥。他们夸奖二哥言行利落，心明眼亮，心怀大义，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。没错没错，父亲听了特别高兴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我二哥以后……六姑娘，二爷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府外一个青楼女子抱着个孩子，说是二爷的种。什么？青楼女子？世子爷回来了。江元义命春桃将桃花送进房里，他走上前，和谢荣玄说谢荣生和青楼女子的事情。我已经知道了。世子爷是怎么知道的？你不会以为我这个世子爷是吃素的吧？景国公府上上下下都有我的人。世子爷，香草说的那个孩子真的是二哥的？应该是的。那这事儿怎么处理？江姨娘会想办法安顿那对母子。江姨娘不会伤害他们吗？暂时还不会。那女子已经把孩子的事儿闹开，她这个时候出事儿，所有人都知道是江姨娘所为，大家都会用异样的眼光看江姨娘四人。那父亲会如何处置谢荣生？想知道？那我们去母亲那儿亲眼看看就知道了。荒唐！堂堂景国公二爷居然和青楼女子生下一子，有什么荒唐的？这就是他能做出的事儿。荣玄，你们也知道这事儿了？四哥，你注意身子，可别生气。我不生气，这是谢荣生做的事儿，母亲何必生气？他会连累景国公府的名声。景国公府的名声很好吗？以前景国公府的名声确实很好，可是老景国公去世后，景国公毫无建树。要不是谢荣玄立下赫赫战功，景国公府早就被人瞧不起。也就是说，众人看景国公府看的是谢荣玄一个人。只要谢荣玄很好，那么谢荣生一个没什么本事的庶子做出阿扎的事情，是他私德有损，影响的是景国公和江姨娘母子几人，却撼动不了景国公府的名声。那这事儿就让你父亲和江姨娘处理，我旁听就行。景国公满脸怒气的过来了，王氏立马装不知道，问：国公爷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江元义惊叹于王氏的演技，景国公也没有发现破绽，便说青楼女子和孩子一事。还有这事儿？国公爷，那女子是不是青楼女子？是不是？景国公吼起来，谢荣生几人吓一跳。不用怕，有我在。我不怕。国公爷，这事情不能怪荣生，是那妓院的女人太过骚浪，勾得荣生做下荒唐事儿。是父亲，是他勾我的。国公爷，你听听儿子说的话，你相信别人，不相信儿子吗？你还不承认？荣生，二哥，荣生，你怎么样了？流血了。荣生，要打就打我吧，打死我吧，打死我吧，打死我吧，你打死我吧。蒋氏，你这样成何体统？松手，松开！不要打我们儿子，你打死我吧。父亲，不要打娘，不要打娘，娘什么都不知道，就打我吧。父亲打我吧，打死我，就打我吧。江金娘母子四人争着抢着上前挨打。觉得这幅画面不好看？谢荣玄小声问。确实不好看，但是江元义没有吭声。有人的地方就有纷争，贩夫走卒、富家子弟、皇亲贵族都是一样的，习惯就好了。习惯？这还能习惯？世子爷，这事情不会闹一闹就算了吧？还是会有一些处罚的。谁处罚？自然是你公爹了。那母亲？母亲看着就好。父亲会如何处罚他们？闭门思过，抄经书，罚点月钱。谢荣玄这边话音刚落，那边景国公拔高声音道：江氏闭门思过5日，
荣庆、施兰抄写经书5日，终生罚月减3个月。还真是。国公爷，父亲，不许再说，否则处罚加倍。可是那青楼女子，这个你不用操心。夫人，国公爷有话直说。你看这事如何处理？我觉得江姨娘说的对，满足那女子的要求。左右那女子就是要银子。那孩子真的要接进府中？孩子是荣生的种。尽管谢荣生成婚多年，但他那妻子只生2个闺女，妾室肚子至今没有动静。江姨娘实在想要孙子，别管嫡出庶出都行。你给我闭嘴！孩子真的接进府中，不然怎么办呢？荣生媳妇儿定然不愿意养。江姨娘想必是愿意养的，妾愿意养。夫人，就按照你说的办吧。是，国公爷。世子会就在眼前，你想拱手让给他人吗？二哥，你太不小心了，真是作孽！还找个青楼的，你是不是眼瞎啊？我哪知道那个臭婊子会知道我的身份？那个青楼的不知道你是谁？我从来没有暴露过真实身份。那他怎么会找上门的？我哪里知道？肯定是你那些猪朋狗友暴露的。他们根本不知道我去了船上那家青楼，如何暴露身份？你到底去了多少家青楼？整个京城除了谢荣玄那个要死不活的，哪家爷们儿没去几家青楼？你还有理了，还有理了！娘啊，别打了，现在想一想，是谁暴露二哥的身份，目的是什么吧？是谁？是不是4个？不会，为什么不是4个？他都要死了。我3弟、5弟谢荣林、9弟谢荣然，虽然都是庶子，谁成为景国公世子，对他来说都是一样的。他顶多是抠门，不愿意把好东西给我们，但也没必要陷害我。没错。那会是谁想要害荣生呢？江姨娘母子4人在颐和馆中猜测着，他们想不到的是，谢荣玄却在江元义面前坦白了。世子爷，是你暴露了二哥的身份，让青楼女子前来闹的。是你暴露了二哥的身份，让青楼女子前来闹的。是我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想要谢荣生当外来的景国公？不想。可是谢荣生不当，谢荣庆也有资格啊。他们2个是关系特别好的亲兄弟啊。他们2个都不当呢？是谢荣龄当吗？谢荣玄笑而不语。谢荣龄是秦姨娘所生，勤恳认真，不声不响地通过乡试。今年春日的会试、殿试，若是顺利通过，那就是大晋朝的进士，前途不可限量，完全有资格世袭景国公的爵位。只是景国公太偏爱江姨娘母子4人。可是今日的事儿一点也没有伤害到谢荣生他们啊。积少成多，自然就有伤害了。积少成多？你还做了什么？你应该问谢荣生做了什么。那他做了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真不知道？也真不知道。那你怎么让他们出名？他们自己会作孽，我们拭目以待。所以相信我的话，我可以保你安度一生。不过这事儿不要告诉其他人。母亲和青青也不能说吗？王氏和谢青青一起去处理青楼女子的事情了，暂时不在这儿。母亲这些年对父亲江姨娘怨念太多，容易感情用事。青青是个直言直语的，藏不住事儿。那你为什么和我说？你嘴严。谢荣玄目光下意识地落到江元义的嘴唇上，未失口脂，但饱满红润，十分可口的样子。他不由得口干舌燥，赶紧将目光移开。好，我会保密。保什么密啊？谢青青突然风风火火地跑进来，江元义吓了一跳。事情处理好了？处理好了。母亲呢？母亲在后面，我跑回来的。怎么处理的？给了那青楼女子1万两银子，然后把孩子抱回来了。4哥
哥哥，那个青楼女子还挺好说话的，拿钱就走。倒是二嫂嫂不好说话，在江姨娘的颐和馆闹起来了。闹起来了？是啊，二嫂嫂知道了二哥哥和青楼女子的事儿，生气的不得了。结果江姨娘还要养那孩子，她就直接杀到颐和馆。然后呢？然后一家子就闹起来了，花瓶、花盆、茶壶、茶碗，说一大堆，损失不少啊。闹这么大？不止啊，二嫂嫂都把二哥哥脸都抓烂了。你去干什么？我去熬药。你亲自熬？这是我和贾大夫新研的药方子，我自然要亲自熬。贾大夫怎么不熬？贾大夫年过半百，怎么好意思让贾大夫熬药？你还叫人可人呢？我要去熬药了。世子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就好奇。谢荣玄起身，坐到江元义旁边的小凳子上。你别坐这么近，火烤得难受。我没有那么娇气。哔啵一声，药炉里突然蹦出一颗火星子。小心！火星子落到谢荣玄的手面上，江元义立刻拿起谢荣玄的手，看到他苍白如纸的手面上出现2个红点。说了别坐这么近，你看伤到了吧？疼不疼？疼不疼？不疼。怎么会不疼呢？这都红了。春桃，去房里拿烫伤药来。是。江元义对着谢荣玄的手面轻轻吹气，柔柔的，暖暖的，痒痒的，像根蓬松无比的洁白羽毛一样，轻轻撩拨谢荣玄的心间。世子爷，忍一忍。谢荣玄在战场上，刀伤、剑伤、枪伤都受过，这点火星子根本都不算什么，但他还是不由自主地嗯一声。世子夫人，药来了。好了。谢荣玄抽回手，江元义突然抓住。干什么？江元义将谢荣玄的手放到他的膝盖上，道：别蹭掉药膏。知道了。你坐远一点。没事的。坐远一点，免得受伤。元义。啊？你别太喜欢我了。这是谢荣玄第2次说了。江元义知道他误会了，但他又解释不清楚，于是道：知道了。知道什么？别太喜欢你了。你知道就好。那你坐远一点。你怎么不坐远一点？我要熬药。我陪你熬药。江元义看着谢荣玄一副我就是我的模样，心想这人真是无赖，可他也没有办法，只好远离药炉一点。谢荣玄见状也远离一点，江元义又远离一点，谢荣玄再远离一点，江元义又远离一点，谢荣玄再远离一点。江元义望着谢荣玄，欲言又止。有话直说，别憋着。你什么？你学人精。江元义，你在做什么？就这？爷以为你会骂得多脏。我不会骂脏。爷教你。我不学。为什么不学？太难听了。骂人当然要骂难听的，不然为什么要骂人？我就不学。世子爷，喝药吧，这个药方子会比较苦。也怕这个？谢荣玄仰头饮尽，顿时皱紧眉头。你笑什么？谢荣玄一说话，苦味更浓。江元义笑着往谢荣玄嘴里塞一颗蜜饯，这样就不苦了。爷一点都不怕苦。是，世子爷最能吃苦。江元义悄悄给谢荣玄把脉，不由得皱眉。他每日都给他扎针，可是他的脉象最近没有任何变化。怎么回事啊？今日再扎扎看。他起身将蜡烛放到床头，抱出药箱，取出里面的银针、酒，先扎谢荣玄的百合穴和印堂穴，让他陷入深眠。如往常一般，他掀开被子，脱掉谢荣玄的身衣，褪掉谢荣玄的裤子，一抬眼对上谢荣玄漆黑的眸子，心头大惊。谢荣玄目光缓缓下移，看到自己光溜溜的身子，
然后不可置信地望着江元义。江元义结结巴巴道：“那个我……”谢荣玄倏地坐起来，手握被子盖着自己，看向江元义。江元义，你在做什么？觉得我身子不好看？不是。江元义，你在做什么？我在给你治病。治病？你脱我衣裳做什么？我要给你扎针，所以要脱衣裳。扎针？是在你身体的各个穴位扎针，这样的话你的身子会舒服一些。这些日子你每天晚上都给我扎针了？是。也就是说你每天都偷偷把我脱光？也没有脱光。是没有脱光，还留一条可怜的亵裤。可谢荣玄还是十分生气。江元义安抚道：“世子爷，医者不避嫌，医者不避嫌的，你不要多想。我就是把你当病人。病人？是，医者不避嫌，而且我没有乱看你，没有摸过你，也没有占你便宜。为什么不乱看？为什么不摸？为什么不占？”江元义闻言一愣，不知道谢荣玄是什么意思。觉得我身子不好看？不是。谢荣玄听到江元义的解释更加生气，拽起被子要睡觉。江元义连忙喊：“世子爷等一下，还有几根银针，我给你拔掉。”谢荣玄默不作声，盯着江元义，眼中是粗粗火苗，仿佛要把他焚烧似的。可是他头上还有银针啊，很危险的。江元义小心翼翼地拔掉他百合穴上的银针，又拔掉他印堂穴上的银针，都拔掉了。谢荣玄转身躺下，背对着江元义，一声不吭。世子爷。谢荣玄没应，江元义软软的道：“世子爷，对不起，我应该提前和你说的。可是我前2次给你扎针，你都没有醒，然后，世子爷，对不起。”谢荣玄还是没应，江元义继续道歉，却始终没有得到谢荣玄的回应。次日早上，谢荣玄还是背对着江元义睡觉，江元义则和平时一样起床穿衣，去宣敬堂给王氏请安。回来的时候，贾大夫正在给谢荣玄诊脉。世子夫人回来了。谢荣玄看也不看江元义一眼，江元义的目光从谢荣玄身上转而望向贾大夫，问：“贾大夫，你来了，世子爷今日如何？”“和平日差不多，昨日刚用了药方子，效果不会那么快出现，今日继续服用看看。”“好。”“没有别的事情，那我便走了。”“我送送你。”“世子夫人是否和世子爷吵架了？”“并没有。”“那便好，世子爷有病在身，万不可生大气。”贾大夫说的是。“世子爷，我们摆饭吧。”谢荣玄继续砍熟。“是在小起上吃，还是到外间用？”见他没回应，江元义默一下道：“春桃、春梨，摆早饭。”“摆在哪儿？”“小起上吧。”“是。”“你怎么哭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我去弄死他。”“世子爷，你多吃些。”谢荣玄自己夹一根小油条，慢慢吃起来。江元义看一眼被冷落的水晶虾饺，缓缓垂下眼眸。谢荣玄独自吃着，半晌没有听见江元义出声，也没有看见他动筷子。他狐疑地抬眼看过去，江元义长长的眼睫微颤，啪嗒一声，一颗眼泪砸到碗中，紧跟着大颗大颗的眼泪啪嗒啪嗒地往下落。谢荣玄一愣，忙问：“你怎么了？”江元义赶紧低头：“元义，你哭什么？”“世子爷，你慢慢吃，我去洗把脸。”他立刻起身朝进房走。谢荣玄当即下床追过去，伸手拉住江元义的胳膊。江元义停步却不回头，
谢荣玄生气道：“你怎么哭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我去弄死他！”江元义吸了吸鼻子不作声，谢荣玄着急地催促：“说话呀！”江元义将脸偏到一旁，谢荣玄伸手勾起江元义的下巴，立刻看到他通红的杏眼，像只小兔子一样可怜又可疼，他的心跟着揪起来，声音也不由自主地温柔起来：“你说话，到底怎么了？”“说什么？你又不理我。”“我什么时候不理你了？”“你说什么时候？”“什么时候？昨晚开始，谢荣玄没有理任何人。”江元义将小脸偏到一旁道：“我知道是我不对，我不该偷偷给你治病，可你都要，我就想让你身子舒适一些。偷偷给你治疗2次，效果很好，你看你现在都能离开床榻半日。后来我和你说了，我和贾大夫要治疗你，治疗过程中脱衣裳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”“对不起。”江元义甩掉谢荣玄的手朝里面走，谢荣玄再次抓住：“元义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不理你。”江元义哭着挣扎，谢荣玄心都抽抽的疼，鼓起勇气：“元义，你别哭，我真不是故意不理你，我是恼自己。我恼我的身子已经不好看了。”“不好看？”“因为不好看，所以不想让你看到。”谢荣玄含着金汤匙出声，即使不得景国公的喜欢，但他自小优秀，文才、功夫、长相都是大镜榜样，到哪儿都会得到如潮的赞美。可是他得了怪病，2年来他大部分时间待在床上，身子越来越差，自然不好看。他表面不在乎，心里极不喜欢自己这个样子。结果江元义却看到他丑陋的样子，一瞬间他的骄傲、他的自尊、他的颜面都荡然无存一样。他心里慌乱无比，不让他扎针，不理他，不吃他家的水晶虾饺，并不是针对他，而是恼自己变得现在这副鬼样子，却一点解决的法子也没有，只能等死。好看的，你的身子是好看的。你说什么？不会医术，我看得出来，你天生骨骼优越，只要病愈，身子很快会非常完美。你不是说没有看我吗？江元义没想到谢荣玄话题转到这儿了。你承认你看到了？我本来也没有否认。那你……我说的是没有乱看你。所以该看的你还是看了。不过江元义可以断定谢荣玄骨骼十分优越。谢荣玄静默一会儿，不自信地问：真的不难看？很好看的。你没见过我爷以前的身子，高大威猛，那才叫完美。你笑什么？笑你可爱。可爱怎么可以形容言？就形容。那你原谅我好吗？原谅你什么？原谅我不让你扎针，不理你，不吃你家的水晶虾饺。那你也原谅我好吗？我原谅你什么？原谅我偷偷脱你衣裳。医者不避嫌，你本来就没有错，是我多想。江元义闻言心头高兴。那这事儿就结束了好吗？江元义点头。谢荣玄立刻拉着江元义的手道：走。去哪儿？给我扎针。暂时不用扎针。为何？换了药方。扎针没有多大用处，江元义在想别的法子。那我们去说话，以后你说什么我都理你。还没有用饭呢。好，就用早饭，我吃你家的水晶虾饺，把一盘都吃光。你吃那么多做什么？你让我吃的。我只让你吃一个。那就吃一个，行吗？江元义长这么大，除了娘亲姐姐外，谢荣玄是第一个这样真心待他哄他的人。他心中又快乐又温暖又酸涩，用力眨眼才没有哭出来。行吗？行。四弟妹，莫怕。二哥，
怎会在这里？我是路过，看到四弟妹踮脚摘桃花，看起来很吃力的样子，需不需要二哥帮忙？不用了。我还是帮你吧。不用了。摘哪朵桃花？摘够了，我去找春桃。四弟妹，怎么一见我就跑呀？元义，世子爷，二哥，四弟，二哥在这里做什么？路过。你去哪儿？能够路过这里？我就是到处散步，看到四弟妹在这里摘桃花，就想帮忙的。哦，既然四弟来了，那二哥还有事要忙，先走了。世子爷，小的要不要？元义，下手了吗？没有。世子夫人，我摘了很多桃花，你看。你去哪儿了？春桃看到谢荣玄铁青的脸色，顿时害怕。去柴房待一晚。奴婢领罚。世子爷，这事不怪春桃的。先回慎刑院。世子爷，伺候主子，不在主子身边，是哪门子的伺候？可是是我让他去摘的桃花。同处一个院子，理应注意到你的情况。那他可以用晚饭吧？世子爷，我真没事儿。我知道他不怀好意的。可你没有能力反抗。有的，看。以后银针不要离身。我去处理花瓣。去吧。江元义却是心脏狂跳，他轻轻唤一声：“世子爷。”谢平，是世子爷。计划提前，让他付出代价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找些人，暗中盯着江姨娘他们。是。以后我若不在，你也要护世子夫人周全。是，世子爷。去吧。世子爷，太阳要落山了，我们进房吧。以后让春妮跟在你身边。春桃挺好的。她毛毛躁躁，不如春妮稳妥。稳妥的人应该伺候你。春桃人很好，今日她真的没有错的。谢荣玄突然伸手将江元义拉坐到自己腿上，江元义吓了一跳。谢荣玄很自然地搂住江元义的细腰，额头抵到他的颈窝，嗅到他身上淡淡的清香，心情才稍稍得到平复。江元义却是心脏狂跳，他轻轻唤一声：“世子爷。”谢荣玄猛然惊醒，连忙松开江元义。江元义以为谢荣玄身子不舒服，忙起身问：“世子爷，你哪里难受？”“没有难受，我就是有点饿了。”江元义坐在烛光下，给姐姐江若云写回信。又傻笑什么？才没有傻笑。江云逸，干什么叫我大名？想叫。谢什么？谢谢你。怂。又怂。时候不早了，睡吧。好。真好看，越看越好看，世间最好看的男子。一直看到犯困，江元义像只毛毛虫一样朝他跟前雇佣一下，再雇佣一下，终于挨着他的肩头缓缓闭上了眼睛。谢荣玄睫毛微微颤动，突然一个翻身将他搂入怀中。江元义以为谢荣玄醒了，吓得身子一僵。良久，谢荣玄没有动静。啊，原来没有醒。江元义在谢荣玄的怀里放松下来，甜甜地进入梦乡。谢荣玄不由得收紧双臂，在黑暗中扬起嘴角。母亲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荣玄来了，快跟我去前院，出事了。监察司陆大人来府上了。他来做什么？说谢荣生行贿受贿。荣玄，我记得你认识监察司的陆之威陆大人，是不是？打过交道。正好你一会儿和他聊一聊，看看其中有没有误会。好，那我们赶紧去看看。见过谢将军。有病在身，不便起身。陆大人海涵。谢将军不必客气，谢将军近来病情可转好？好多了，多谢陆大人关心。陆大人百忙之中前来府上，所谓何事？
监察司近日接到一份密报，里面提及景国公府谢荣生谢二爷有受贿行贿行为，卑职特来请谢二爷到监察司一趟。有这事？有，一定是诬陷。对，是诬陷。是诬陷吗？是否为诬陷，需要谢二爷配合查实才知。那就配合查实吧。父亲，我不想去那种地方。谢二爷，请依法办事。荣生，你和陆大人去一趟监察司吧。父亲，监察司不会冤枉任何一个人。去吧，父亲不会让你有事的。父亲，你说的，我会没事的。父亲说的，你会没事。谢将军，卑职走了。陆大人慢走。荣生是你二哥，你一句话不帮他说，还帮着陆之威那厮，你有没有兄弟之情？国公爷，你也知道监察司虽然严格，但它是大晋最公正的地方。荣生没有行贿受贿，去一趟又何妨？你说的比唱的好听。若是荣玄进监察司，你还能这么淡然吗？国公爷，你这是说的什么话？荣玄不是你的儿子吗？你是见不得他好好的吗？我没有那么个意思。荣生呢？国公爷，荣生呢？去监察司了。去监察司？你怎么让他去监察司？那个地方没事也能查出有什么事儿啊！我是大晋的景国公，只要荣生没行贿受贿，他们不敢动荣生一根汗毛的。可是他行了呀！你说什么？荣生也是为了我们景国公府好啊！国公爷，元义，你去看看。元义，他……先让他看着。母亲，你派人去找府医。谢平，帮个忙，夹住父亲的2处虎口。是。谢平立马抓住景国公的虎口处，掐牢了，我不让你松，你就别松。是。见谢平动作标准，江元义用力掐一下景国公的人中。景国公身子微抖一下，江元义再次掐景国公的人中。景国公突然吐出一口浊气，悠悠转醒。国公爷，你终于醒了，吓死妾了！来人，把国公爷扶起来，送回房中。国公爷，荣生怎么办呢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荣生也是为了景国公府好啊。说他干的事儿。国公爷，如今景国公府今非昔比，世子爷身体不适，谢妃娘娘和七皇子在宫中如履薄冰，景国公府慢慢就没有人在意了。荣生想凭自己的实力结交好友，就什么？就拿银子请那些官员去吃喝一下，加深感情。哪儿来的银子？一些富商给的。他这是枉法。不过就是帮忙，世子爷也帮过别人的忙。他帮谁？他以前不是给陆之威说过话吗？他帮的是正义，你们帮的是歪门邪道，能一样吗？那也不能怪我们。国公爷你平日里忙里忙去的，没有好好教育荣生，妾是后宅妇人。我。景国公虽然世袭爵位，但他从事的是文职，做文章画画可以，官场那些事儿也是一知半解。他气得说不出话来，突然想到什么，直直盯着江姨娘。你也拿那些富商的银子了？妾拿没拿？荣生说是孝敬我的。你真的拿了？江氏，你们是想害死我们整个景国公府吗？把贿赂全部拿出来！景国公晃晃悠悠地拽着江姨娘走。世子爷，你又逗我，你个坏蛋！谢荣生居然真的行贿受贿，而且还插手到盐官和码头，胆子忒大了。荣玄，你说这事儿怎么办呀？父亲不是去办了吗？会不会连累整个景国公府？不会。你为何如此肯定？父亲比咱们怕死。真的不会有事吗？真的不会有事的，放宽心吧，说不定父亲还能得到一个大义灭亲的好名声。害怕吗？不怕。你胆子见大呀。跟你学的。你跟我学的东西真多，记得叫束修。那我每日还给你治疗呢，你得给我诊金。你每日偷看我身子，还不够付诊金吗？你乱说什么？
世子爷好聪明呀！怎么呢？父亲真的进宫面圣了，刚从监察司回来，立马就换了朝服求见陛下。这事儿宜早不宜迟。江元义猛点头，像只乖乖的小猫咪一样。谢荣玄没忍住捏江元义嫩生生的脸蛋，江元义一愣，谢荣玄没料到自己会上手，愣了愣，胡乱道：“脸上有脏。”“还有吗？”“还有。”“那我去洗一洗。”“不用，我给你擦。”江元义乖乖坐好，昂着小脸给谢荣玄擦，太乖了。谢荣玄忍不住扬起嘴角，江元义发现了，恼道：“世子爷，你又逗我，你个坏蛋！”骂得好。江元义起身就要走，谢荣玄伸手拉住江元义的胳膊，江元义没注意，一下坐到床上。松手！不松。松手！你别生气。就生气。我的错，你打我一顿出气吧。我就要打你，我就要打你。打吧。江元义很凶地打过来，接过巴掌，轻轻地拍一下他的肩头。谢荣玄一怔，接着扑哧一下笑出来。你笑什么？这样就打了？先给你点教训。其实是舍不得打谢荣玄。好可怕的教训。等你病愈，我会狠狠打的。江元义握紧拳头，谢荣玄伸手包住他的拳头道：“等我病愈，随便你打。”“你说的？”“我说的。骗人是小狗。”“骗人是小狗？”“没错。不生气了吧？”“不生气了。”谢荣玄笑着松开江元义的拳头，伸直手臂。“干什么？”“扶我起来。”“你自己起不来吗？”“可以，但我想要你扶。”“你真是讨厌极了。”“国公爷回来了。”“能够好好的回来，可见陛下并没有怪罪于他。”“是，世子爷料事如神。陛下说国公爷大义灭亲，是大敬典范，但是关于谢荣生的处罚并没有下来。”“陛下也要顾全大局的。”“是。”“再等几日，再等几日就会有结果的。”“是。”就这样过去5日，监察司那边终于有了结果。谢荣生行贿受贿10万两白银，数额巨大。念在景国公大义灭亲，谢荣生主动交代事情原委的份上，酌情处置，处3年牢狱，即日执行。荣生要在牢里待3年。